们身体的控制力非常有挑战的一只帅女，需要我们做到松而不散。同时呢，该有爆发的时候我们要有爆发，该有停顿的时候我们要有停顿，同时该松掉的时候我们还要松掉，所以对我们的控制力也是非常有帮助的。如果你也想要挑战的话，那就跟我一起来吧。来，开始我们今天的学习。OK， 好，正式进入动作之前的话，会有4拍的单拍的动作啊，分别是boom。两个手的形状啊，你可以去做你自己喜欢的手型，然后呢，在我们的胸前做交叉，同时踩左脚，boom，好，然后我们可以配一点头的动作，就是看里面，啊，然后再打开，好，打开时候的这个框架，注意不要举得太高，我喜欢可能小臂啊，就是肘关节这里低于自己的肩膀，有一点这种肩膀前面的胸前这个一根线拉开的这种感觉，然后 boom， 对，然后这是第2个。好，第3个的时候就是很简单，低头，第4个，抬头这样子的一个定点 pose， 大概有4拍 ，boom boom， OK， 好，那需要做的很干净利落，就是头下去以后要吸住，抬头吸住啊，不要都要散掉啊，boom， 都控制住啊，把它的点做的利落、清楚、干净一些。好，然后正式到动作里面之后，我们的手从交叉打开，放下来，甩手。OK， 好，这是整个所有的路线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，我们手的路线是从起势是从这里，然后向后拉开，然后放下来的同时，左手从底下扫到右肩膀前面，斜前这样打上去。好，然后在这个整个动作的处理当中是 boom， 交叉到打开这个速度是变加速快。然后过来，快，过来啊，有2个点 ，1 2， 对，从下往上挥的时候，这2个地方，我刚才说了，对我们的速度的控制力上面是有一些变化的 ，boom， 对 ，OK， 好，然后我们脚底下的一个动作就很简单了啊 ，pose 最后定在分腿上面，然后第一个动作的时候，我们把你的右脚恰往外滑一点，脚后跟往外推，然后推出一个弓字步来。然后同时，我们的眼睛头看向后面，对，拉出去就可以了。OK， 5、6、7、8， boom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换动作的时候提上去，右腿膝盖抬起来，然后我们的手刚才是斜线，感觉是从你的膝盖的旁边这样子滑上去的啊 ，boom， 恰，对，好，整个人向上拎上去。OK， 这里的框架可以稍微大一点的话，就把腿抬高一点，手抬上去一点，还可以挡住自己的脸。啊，这样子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后面的动作喽。然后在我们的身体，现在整个重心全部都在向上，好，然后我们需要把重心慢慢的降下来，往右边倒，动 and 动 and， 好，做2次，好，然后我们的身体从中立倾斜，再倾斜，中间倾斜，再倾斜2下啊，立，好，然后倾斜，再倾斜。OK， 好，然后我们的手型，跑步、摆臂，对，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连贯一起看1次，就是 boom and boom 2下。好，第3下的时候，我们的手交叉向前做一个屈髋顶胯啊，然后把胯向前推，然后脚尖踏地就可以了，不要全脚掌啊，脚尖踏地，这样收回来的时候速度可以快一点。然后我们的手往后拉，带一点胸腔 ，boom boom。对，好，这3个动作是连在一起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就是倾斜、倾斜、boom。好的，这是我们的前面的进动作之后的前4拍。然后我们现在把它从开始的4个定点 pose 到这儿连贯起来看一下啊，就是 boom， 擦，好，然后记动作，动 and 动，好吗？看清楚几个动作的处理上面是哪些需要有爆发力的，然后哪些是松松的啊，不需要用太大的力气去跳的。看到动作的处理了吗？好，然后接着往后收，回来了之后，我们的左脚收回来，马上，然后需要做这个。OK， 编舞当中很常见的一个动作啊，然后我们在这里给大家讲一下我们具体的这个路线。手的路线其实在做的就是像在打方向盘一样的啊，只不过打方向盘的时候你可能是手肘架起来了，然后这里的话可能是把手肘放下来，
对，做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力圆，这是我们手的一个框架啊，不对，手的一个路线。好，然后你的身体呢，胸腔首先跟你的胯的隔离要解决掉啊，你的胸腔是能够隔离，对，可以独立的分离出来了。好，然后胯，嘣嘣嘣嘣嘣，好，它俩需要进行一个配合，它的是对角线，起点，比如说我的胯要起来是先向左，那我们胸腔就是往右，好，然后胯向前推的时候，胸腔往后，down，然后再起来，胸腔往右，胯向左，它永远是反向，反向，down dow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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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， 好，这是我们胸上身和下身的一个配合，然后再加上一个律动，在揉的时候，揉的过程里，律动在上，动结束的时候down，膝盖屈膝向下，然后再切换的时候再 up down up down OK， 那可能初级的时候，我可能只能顾得上手。没有办法把身体带进去，好，这个需要你的身体多去练一些，身体的隔离训练，然后再将手、胸腔、胯、律动四者合一，好，然后这个部分其实还有膝盖的一些揉的东西啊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可以去用胯带一下就可以了啊，你的膝盖同时的跟着胯一起做。boom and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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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nd OK， 好了，那这个就是这个动作的基本讲解了啊。好，然后我们在舞蹈当中的话是总共做3次 ，1 2 3。好，那回到了控制力上面的讲解 ，rumba， boom，过程变慢，最后的卡点啪 ，stop， 停住 ，boom。boom boom OK， 好，快一点就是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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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， 哎，大概这么个情况哈。好，动作里面出现的是3次，右边、左边，右边做完之后哈，然后第3个的时候，我们把身体往左边出脚出手，然后拉回来就可以了，然后收脚。好，准备进入下一个动作。再看一次，节拍就是 5 and 6 and 7 and 8 and， 好，然后接 1 2 OK， 好，接下来我们直接进入到第2个把拍的动作啊，好 and 到这里以后 1 2， 好，然后左手是什么感觉呢？像开车的时候，你靠在座椅上，然后手推着方向盘，很轻松的，哎，对，感觉看着前方。去打方向盘，然后左手是一个这种比较慵懒的状态啊，这样子一个体态，然后手推在前面，对，去握住你的方向盘，然后我们的右手，手的框架是从你的腿的外侧向后提，手肘往上抬，然后原路返回，再提上去，对，然后再回来提，放，提，放，提，放。提好，手到前面的时候，其实你看，手臂并没有动。那个提在哪里体现呢？全部都是在肩膀上面啊。然后我们看，包括向后的时候提手肘，其实也要抬肩，然后放肩膀，看到吗？然后再放手臂啊，然后提的提的提，对，这个提指的是肩的提啊，而不是胳膊，不是你的胳膊在提啊，是肩。肩，好，然后去掉手臂，如果单独的看的话，其实肩做到的是一个下沉，往上后斜后抬，提上去，然后再原路返回下到斜前提 ，boom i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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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， 好，是这么一个路线啊，是肩膀。好，同时呢，我们需要配合身体的一些 rock， 往后，对，当肩膀走向往后的时候，我们身体也是往后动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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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动的。好，然后
将身体的这些 groove 放松一些啊，不要太紧啊，就很僵了。boom， 过程放松，终点收紧，OK， 好，然后呢，这里的动作是做2下就可以了。1 and 2， 好，然后我们这里动作出来哈，眼睛可以看着，哎，打方向盘的这个方向啊，我们这边该做，来走，就是动，看，好，2下，再次动，看，好，2次，完了之后，我们后面这里是一个很简单的动作啊，然后律动是 down up down up， 先下啊，下，上，下 ，OK， 再看一次，就是下，下。好，身体其实是往下，并且向斜后靠一点，然后我们的手，像搓牌一样的。好，但是整个搓牌的过程里是从起点到远处，这个全部的过程都是加速的。但是在这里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它处理的就是马上快到头的时候再加速，不啊，是以这样子的方式去做，不要幅度很大，这个力的幅度缩小一点，再出去，对，就是再拖一点啊，压一点，拍，对，好，这是第1下，好，第2下，在回来的过程里，我们的手放下，扫完之后放下腿的2边，然后顺着身体的2侧，往后一样的这个过程，再到了最后再这一节的时候再去使劲啊，不要从这就开始就往外甩，你看就散掉了啊，没有一个点，2下，起走，3 and 4，2下甩一下，6 7走，3 and 4，OK， 好，然后最后一个比较主要的动作了，然后就是我们的一个腿部的蛇形走位哈。好，首先那这个动作的话，老师给大家讲解一下。你要解决的是我们的脚底的脚尖的一个路线。好，那这里的话，老师给大家分享一些小的方法啊，就是你的训练步骤。先要去练习你的大拇脚趾，走8，好看起来8个斜上，然后滑下去，然后再用脚趾头带着滑下来，一个蛇形走位。对，好。你的脚踝要足够的灵活，才能控制你的脚趾走向你想要走的那个方向啊。好，然后胯跟这里要松一点，别太紧，太紧了就摆不起来了，胯跟松掉。对，好，然后这是我们脚的一个，这第1步。好，而第2步的话，然后加上一些层次的变化，比如说从大抬上去，动下，动上，动下，动抬腿，动放，抬腿放下，抬腿放下。OK， 然后再加上一些律动，你的左脚刚才是站着不动的嘛，然后我们这里配上一些 down up down up，sorry， 再来一次 down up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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我们可以，然后上身的话，我们可以进行一些 free 的处理，就是 boom and boom， 或者是 boom and boom， 都可以啊，就比较一些你觉得比较帅的姿势啊，让更多的关注在你的这个脚的丝滑上面，加啊，大概是一个这样子的。一步一步的训练过程。好，然后我们在舞蹈动作当中是掐，完了之后做2下就可以了，掐2下，好，然后把右脚向后撤步，好，这里 bend down，OK， 就做一个 ending，OK， 好，现在我们从头到尾把所有的内容连贯起来看一次，5、6、4个 pose，boom， 好，然后 go boom cut and boom boom cut and